观世界，看中国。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收看欧洲卫视《寰宇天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有：寒潮侵袭，法国迎来极寒周末；法国10县遭遇新年暴雨袭击，橙色警报拉响，局势严峻；科西嘉岛发生山火，风助长火势，130公顷灌木丛被吞噬；俄罗斯莫斯科出现74年来最低气温。下面请看详细内容。寒潮即将袭击法国，从莫斯科传来的极寒空气将在本周末开始影响法国大部分地区。尽管英国和法国目前并不算太冷，但随着强劲的西风带来的湿气逐渐减弱，天气将发生明显变化。一股高压系统将在不列颠群岛上方形成，导致东北方向的气流将来自北欧和俄罗斯的极地空气带到法国。这正是所谓的莫斯科巴黎现象，描绘了空气从俄罗斯流向法国的路径。这些来自欧洲北部和俄罗斯大陆性空气在冬季通常干燥，同时也异常寒冷。东北气流的影响将在本周末逐渐显现，因此在天气干燥之前，周六和周日降雨仍有可能在比利牛斯山脉附近发生，尤其是在奥涅佛罗纳阿尔卑斯地区和朱拉山之间，雨雪线将不断下降，以至于在周日雪花可能一直飘落到平原地区。同时，寒意将逐渐增强。虽然周六几乎不会有霜冻，但到了周日，在整个东北3/4地区，甚至蔚蓝山谷都将普遍出现霜冻。在这些地区，早晨的气温一般在-3摄氏度至0摄氏度之间，而其他地区则在1摄氏度至5摄氏度之间。白天最高气温将较本周中期的数值明显下降，因此除了靠近地中海的地区，周六下午10摄氏度的大关将不再到达。在东部地区，气温将在4摄氏度至5摄氏度之间波动，在大西洋沿岸地区则在7摄氏度至9摄氏度之间。到了周日，寒冷感将在一天之内逐渐加强，以至于在东北边境、中部地区、利莫塞和奥弗涅罗纳阿尔卑斯地区，气温在下午很难再次升至0度以上。此时最高气温将比季节性正常值低4到7摄氏度。此外，一股来自北至东北的风将以30至50公里每小时的阵风吹过，地中海方向的风速可能更高。寒潮带来的冷空气将在下周初继续推进，导致气温持续下降。星期一早晨，整个法国境内的气温都将为0度以下，除了布列塔尼沿岸、科提坦和地中海沿岸。平原地区的气温将主要在-6摄氏度至-2摄氏度之间，而山区则更低，甚至可能低于-10摄氏度。下午，北部和东部地区的气温将保持在0度以下。周二，寒潮将继续加强，早晨的气温通常在-8摄氏度至4摄氏度之间，而奥弗涅罗纳阿尔卑斯地区的山谷甚至可能会降至-10摄氏度。即使在一天中最热的时段，大部分地区预计不会超过-3摄氏度至0摄氏度。这场寒潮的高峰将在下周3至周4到达，最低气温经常会低于-5摄氏度，甚至在东部可能会达到-10摄氏度，甚至是-12摄氏度。下周末预计气温将会有所上升，但在此期间的不确定性仍然很大。与此同时，天气条件将保持稳定，这股大陆性气流将带来阳光，尽管未能真正温暖大气，但至少为数周以来灰蒙蒙的天气带来了温暖的光芒。在度过了一个温暖的初冬之后，现在是时候拿出帽子、围巾和羽绒服了，至少要熬过这几天的极寒天气。新年伊始，法国被一场猝不及防的大风雨搅得天翻地覆。从1月1号到2号的夜晚，一场气象局划分为橙色的预警席卷了法国西北10个县，其中9个县发生洪灾，另外3县更得面对河水暴涨的危险。橙色预警的范围广泛，包括旺代、卢瓦尔大西洋省、莫尔比昂省、菲尼斯泰尔省、马延省、萨尔特省、奥纳省、芒省和加莱海峡等地区。菲尼克斯和北部省份更是因为雨洪的问题，再加上河水暴涨的威胁，形势变得更加严峻。大雨对加莱海峡、菲尼克斯和北部省的袭击更加直接，有的地方雨量高达20毫米。菲尼斯泰尔省更是成了本次降雨的重灾区。布伦尼利斯降雨量达58.9毫米，科雷53.1毫米，坎贝尔49.7毫米，布列斯37.5毫米，芒什的库鲁瓦雷博瓦本纳特尔有43.8毫米，乔里欧有37毫米，塞西拉萨尔有25.2毫米，旺代也被波及，帕卢奥22.9毫米。奥尔纳的降雨量也在30.6毫米到28毫米之间。
气象局指出，近几周的雨水已经将土壤饱和，造成了水文背景比较敏感。预计1天之内，西北部、北部地区，尤其是加莱海峡东部大区和阿尔登大区、穆斯大区以及福日大区的山脉地区将迎来大量降水。除了雨水，强风也成了这场气旋的伴随者。在布列塔尼地区，阵风甚至可能达到100公里每小时以上。上午时分，阵风在北部地区将达到70到90公里每小时，有时在布列塔尼沿海地区甚至能达到100至110公里每小时。下午，强风将主要影响诺曼底和豪斯地区，那时阵风可能再次达到70到90公里每小时，有时可能达到100公里每小时。尽管这场意外的天气变化给新年带来了不小的波折，但法国各地的居民保持着高度警惕，希望能够安然度过这场突如其来的风暴。在周三，科西嘉岛巴巴礁地区的山火在强风的助长下蔓延，超过130公顷的土地被吞噬。火灾于中午爆发，随后蔓延至周边的灌木丛。科西嘉岛消防和救援服务强调，目前没有威胁到任何重要区域或住宅。为了遏制已经蔓延的大火，消防部门投入了大量人力和物力，27辆灭火车、近140余名工作人员，以及来自南科西嘉的另一支安全部队和南科西嘉森林灭火特遣队。南科西嘉的一架洒水飞机也进行了多次投放。封路仍在进行中，特吉姆峡谷附近的交通被中断。由于火势引起的浓烟，甚至影响到了距离火灾地点几十公里的巴斯蒂亚市。科西嘉岛消防部门表示，火势目前并没有受到控制，预计之后不利的天气条件可能会加剧火情。此外，根据法国气象局的数据，科西嘉岛已经被列为黄色预警区，持续到周四中午，主要是受到强风的影响。自1950年以来，莫斯科市从未在1月3号经历过如此寒冷的天气，当时的气温为-29度。气象专家称，受反气旋影响，周三的气温比1月份的平均气温低14至15摄氏度。俄罗斯水文气象中心预测，莫斯科的寒冷天气在周四达到顶峰。莫斯科市政府表示，该市的供暖系统正在满负荷工作，供暖温度已经调至最高。据当地媒体周二报道，日本航空公司一架在东京羽田机场起火的客机上的379名乘客和机组人员已经全都撤离。据日本公共广播公司 NHK 援引日本航空公司的消息报道，这架从北海道新千岁机场飞往东京羽田机场的516号航班，在羽田机场降落后，与一架疑似日本海上保安厅的飞机相撞。NHK 的录像显示，日本航空公司的飞机在跑道上滑行时，机身一侧喷出大火，大火很快吞噬了飞机。自周一下午以来，日本中部沿海地区发生了一系列强烈地震，震级初步达到7.6级。东日本客运铁道公司暂停了石川县境内上越线和北陆线的所有新干线服务。据日本铁路当局称，目前没有恢复运营的前景。央视新闻记者在一列停运的开往金泽的加泽乌基新干线列车上看到，大部分旅客在收到手机紧急警报后已经离开列车，改乘其他线路。据记者称，日本铁路当局还建议乘客到最近的便利店购买水和食物，因为他们无法提供何时恢复服务的具体时间框架。据日本气象厅称，在这些地震中，主要地震发生在当地时间16点10分，巴黎时间9点10分，震源深度较浅。在石川县能登半岛的日本地震烈度表上，最高为7级。日本气象厅已经将此次地震正式命名为2024能登半岛地震。当地政府表示，地震已经造成石川县4人死亡。石川县知事长长谷浩史已要求自卫队派遣成员执行救灾任务。当天早些时候，日本气象厅在强烈地震发生后，向包括石川县、福井县、新泻县、福山县、山形县和其他县在内的西部沿海广大地区发布了海啸警报，其中包括向石川县发布的大海啸警报。这是自2011年日本东北部地震以来首次发布大海啸警报。当海啸预计达到超过3米时，就会发布大海啸警报。以上就是本期《寰宇天下》的全部内容。更多资讯还可以登录欧洲卫视网站，以及关注欧洲卫视的 YouTube 频道和 Facebook 主页。感谢您的收看，咱们下期节目再见。